大家好，我是唐浩，今天都好吗？今天我们要跟大家聊两个话题。第一，爆料中国山西洪灾伤亡重，灾民面临生死危机。话题二，恐吓升级，国际紧张，中共真的要对台湾动武了吗？先来看第一个话题，爆料中国山西洪灾伤亡重，灾民面临生死危机。中国山西省日前降下了连日的暴雨，酿成严重的洪水与泥石流灾情，不但有超过175万人受灾，官方宣称灾情造成至少15人死亡，但实际上死亡的人数真的只有这10几个人吗？我们很多朋友都很关注山西洪灾的消息，那其中有位朋友呢，还特地写信告诉我们当地的状况。但是这位朋友的身份比较敏感，那为了他的安全，我们就把他叫做 A 先生。A 先生跟我们说，光是在山西某个小县里在暴雨和洪水过后，很多村子都死了人，而且很多房屋都被山体滑坡，也就是土石流压垮之后，那到底有多少人被活埋在里头，到现在都不知道。但是当地的这些灾情与死亡人数，国内的媒体和网站根本就没有消息，一点也不关注。那么光是一个小县里的几个村子里就已经死了不少人了，那整个县会有多少人死亡呢？那整个省又有多少呢？所以可以推测这次山西洪灾的实际死亡人数绝对超过官方宣称的这10几个人。另外，大家知道山西是中国生产煤炭的重镇，一直被称为是中国煤海，但这次山西暴雨也严重冲击了煤矿开采，特别是最近中国有许多地区爆发了限电危机，那其中一个主因就是因为缺少煤炭来发电。但现在中国的煤炭生产又受到洪灾的冲击，接下来也势必会影响到各地的电力与煤炭的供应。不过最雪上加霜的是这几天中国来了一波强大的冷空气，从10月14号到17号为华北和东北地区带来剧烈降温，而山西的气温也会下降到摄氏0度左右。但现在中国又是限电又是缺煤，那换句话说，取暖和供暖的问题就会成为许多地区民众的严峻考验，甚至是生死考验了。那取暖的问题呢，也是 A 先生最担心的。A 先生说，山西虽然产煤，但是在中央的政策底下呢，绝大多数的煤炭都是卖到外地省份去，山西民众能够买到的煤其实相当有限。而且中共这2年号称为了减少空气污染，改善居民的健康，强制禁止山西的许多地区的民众烧煤取暖，推出了所谓的煤改气或者煤改电政策，也就是呢禁止民众烧煤取暖，要改用天然气或者用电来取暖。但是天然气和电力取暖的费用都比烧煤还要高，而且呢很多民众的经济条件都不好，所以许多人交不出来燃气费或者是电费，最后呢就只能被迫挨冷受冻。所以有的居民就又偷偷的买煤来取暖。不过呢，只要被官方发现你烧煤了，就会被强制拆掉暖炉，没收煤炭，让民众是苦不堪言。那 A 先生说，这次最糟糕的是即便穷人想烧煤也很可能会烧不起，因为呢前阵子煤炭价格暴涨，那往年每吨的价格大概是400-500块人民币，那现在呢已经飙涨到每吨1500块，几乎是3倍的价格。再加上天然气的价格也飙涨了将近9成，所以今年冬天山西民众的取暖问题将成为相当严酷的难题。那 A 先生特别强调，这次洪水冲垮了许多民房，已经有许多灾民没有地方可以遮风避雨了，即便有地方可以栖身了，却可能没有能力负担取暖的费用。但是官方媒体对这些问题却几乎是不闻不问，只会报喜不报忧。所以 A 先生希望我们能把民间的真实受灾情况披露出来，让更多海内外的民众知道，让更多人关注这170万山西灾民的困境。也希望中国国内能有人帮助灾民取暖过冬，尽量减少灾民被酷寒天气给冻伤或冻死的悲剧。有家不能回，衣服被子都湿的不能穿。好，我们谢谢 A 先生提供的山西灾情消息，也请大家一起继续关注。如果中国国内的朋友呢有什么重要消息想要爆料呢，也欢迎写信告诉我们。再来看话题2，恐吓升级，国际紧张，中共真的要对台湾动武了吗？中共是不是准备要对台湾发动武力攻击呢？是最近国际社会上高度关注的话题。
因为从10月1号开始，中共派出大量军机骚扰台湾的周边空域，5天之内派出150架次，其中单日最高有56架次，创下历史新高。那接着，习近平又出面喊出一定要实现祖国完全统一的历史任务。他还恐吓地说，分裂国家的人从来没有好下场，必将遭到人民的唾弃和历史的审判。那中共一连串的言行恐吓让国际社会高度紧张。CNN 认为两岸关系已经达到了沸点，而《纽约时报》也指出，台海问题很可能会让美国与中共之间点燃战火，进入危险地带。那欧洲理事会主席米歇尔也刚刚才跟习近平通话，也向中方表达了对于两岸之间的紧张局势感到担忧。而美国白宫也再次要求中共不要片面地改变台海现状，还强调美方对台湾的承诺坚如磐石，会持续协助台湾的自我防卫。好，看起来最近的台海局势确实非常险峻，才会让国际社会与媒体非常焦虑地讨论两岸话题。那么中共到底会不会出兵攻击台湾呢？这个问题其实我们也讲过好几次了。那现在我们再根据整个局势再做一次分析。我们先说结论，中共确实很想统一台湾，也会想用武力攻击台湾。不过目前的时机还不成熟，所以他们会不断的升级对台湾的武力恐吓，但暂时不会出兵攻击台湾本岛。不过不排除他们可能会攻击台湾西南海域的东沙岛。那为什么呢？我们现在就把几个原因说给大家听。第一个原因，中国经济情势严峻，出兵恐怕加速崩盘。中国经济最近的下滑压力是越来越严重。特别是在习近平加大力度对各项产业施压监管，还推出了共同富裕政策，让民间企业面临国进民退的巨大危险。那海外资本也纷纷逃离了，再加上缺电、限电和原物料上涨等等困境，让中国的经济展望是越来越悲观了。还有包括恒大等房企爆发巨大的债务危机，不但会进一步拖累经济，房价下跌，酿成更严重的失业潮。而且这些债务还可能拖累银行与金融机构，如果处理不好呢，就会对中国的金融体系带来难以评估的冲击。所以目前对习近平来说，最重要的是设法撑住经济，避免爆发金融危机，才能稳住中国不断恶化的经济与失业问题，也才能有助于习近平继续宣传他的全国脱贫、全面小康的政绩，也才能让他创造更多的连任筹码。如果北京在这个时间点出兵台湾，制造兵祸，那么不但会让外资外企为了避险全面撤出中国，那如果中共还被美国与盟军实施海上封锁，海外物资不能送进中国，那么中共与中国人民还会陷入严重的能源、粮食和原材料困境。到时候中国的工商业与民生经济就会全面崩塌了。所以目前对习近平来说呢，稳住经济的优先顺序可能会高于武统台湾。或许有人会说，习近平会不会就是因为国内经济稳不住，所以要对外发动战争来转移焦点，释放压力没错，有这个可能。但是请注意，中共对外动武的目的是要释放压力，那释放压力的目的呢，还是为了稳固政权，不是要赔上政权。所以北京即便要对外闹事转移焦点也会考虑规模、成本与代价。所以我们说，中共目前不太可能对台湾本岛发动攻击，因为那样不但会赔上全中国的经济，就算真的拿下台湾，但是能从台湾身上获得的经济报酬也不高。那最近有外资机构警告说，中共可能会为了夺取台积电而出兵台湾，只要拿下台积电，中共未来经济就有保障了。这个商业逻辑是没错了，但是我们怎么知道呢？如果两岸开战，包括台积电等等半导体大厂，会不会被战火波及或者摧毁呢？那半导体芯片现在是属于战略产业，被认为是21世纪的石油。那如果中共真的快要拿下台湾了，那会不会有人就干脆先处理掉这些科技大厂，避免关键技术落入中共的手里呢？很难说，对不对？所以贸然攻击台湾本岛对中共的经济效益非常低，甚至还有高风险。但是呢，不能排除中共可能会对东沙岛发动夺岛行动，因为拿下东沙的成本很低，胜算却很高，而且取得了战略效益也相当的划算。第一，可以向国内宣示北京统一台湾的决心与初步的胜利。
第二，可以制造台湾内部的恐惧，影响明年9合1的选举。第三，可以取得连通南海、台海与巴士海峡的海上要塞。其实，中共可能会攻击东沙，我们从今年4月就多次谈到过了。那最近也有越来越多的国际媒体与军事专家在讲这一点。而台湾方面呢，也开始加强防备工作，增派兵力驻守。但是东沙岛虽然景色秀丽，却易攻难守。所以中共如果真的要对外闹事、转移压力，那么进犯东沙的几率还是相当高的。原因二，中共高层内斗激战，习近平求稳以保连任。我们节目多次讲过，中共明年就要召开20大的权力改组会议，所以呢，最近中南海高层之间的派系斗争是越来越火热，越来越激烈，甚至北京还不惜撕破脸，公开点出党内有人要暗杀习近平。所以在目前这种气氛底下，对习近平来说，最重要的是强化内部政局的稳定，不但要提心吊胆地防备对手的明枪暗箭，还要避免节外生枝，让对手找到可以钻的空子。那简单说，对习来讲呢，现阶段最重要的工作是对内打击反习派势力，消除各种威胁他的力量。那对外呢，则可以缓一缓，一动不如一静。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习近平这次出来恐吓台湾政府不要分裂祖国，声称一定会统一台湾，但是却又强调要和平统一，还说合统最符合台湾人民的利益了。其实这段话透露了和平统战才是目前最符合习近平利益的战略，也透露了他目前得先应对党内的生死决斗，所以呢，要先避免内外开战，两线作战。原因三，军权掌握不牢，开战有政变风险。我们过去多次讲过，习近平虽然上任到现在9年了，但是他对军权的掌握还是不牢固，军方内部还是有很多反习派力量在跟习近平对抗，所以习近平才要不断的撤换将领，不断的高喊党指挥枪，要有军队效忠党中央，也就是要效忠他。那其实呢，正好反映了军队里有很多人都不听他的。那大家想想，如果这时候习近平下令出兵台湾，让军队获得更大的自主权，可以调动军队与武器，那么会不会有反习派的人马趁机对北京进攻，发动政变呢？或者趁着兵荒马乱来谋刺习近平呢？很有可能的。像前2天，解放军报才刊登了一篇文章，提到明朝明英宗以太上皇的身份复辟夺权的故事，还强调这过程中军方都没有做出任何干预。那这篇文章出现在军方的官媒里头非常的不寻常，也被外界解读是不是江泽民集团准备号召军中力量对习近平进行夺权复辟呢？所以说，习近平如果在这个时候对台湾全面用兵，反而会增加被政变夺权或者被刺杀的风险。原因四，中共军力仍不完备，出兵没有充分胜算。中共如果出兵台湾呢，要考虑的不只是对抗台湾的20万现役军人，还要对抗可能赶来支援的美国、日本、澳洲等等外国军力。特别是最近美、日、澳等国家都公开强调台海稳定的重要性，还在最近组织了6国联军的军事演习，这些举措都是让中共不得不忌惮的警讯。加上中共目前还缺乏足够的2栖登陆载具，没办法快速大量的再送兵力跨海登陆台湾，而且在制空权上面中共军机还无法跟美方空军来抗衡，所以目前如果中共出兵台湾本岛是没有足够的胜算的。那最重要的是，如果习近平出兵台湾，就一定得打赢，如果没赢或者是输了，那不但会脸上无光，连任无望，还会遭到党内各派系的围剿究责。那到时候习近平不但会输掉台湾，还输掉了政权，那这个风险对他来说呢，当然是尽量能免则免。原因五，国际形势挺台，不利中共动武。相信大家都看到了，最近国际社会不断传出力挺台湾的声音，许多大国和小国都纷纷声援台湾，挑战中共。而且在美国的主导下，不但组成了新的澳英美联盟，要从军事上围堵中共的军事扩张，而由美日印澳组成的4方安全对话也启动了第1次领袖峰会，准备加强合作，对中共进行围堵对抗。那大家知道，中共做事情有个惯性，就是会看势，也就是看整体的局势往哪边走，对哪一方有利。
那现在很明显，国际社会这个事是对中共不利的。那如果中共这时候出兵台湾，等于是单挑世界各大国。那目前中共还没有足够的军事与经济资本这样做。而且中共跟印度最近又出现了边境冲突。如果中共决定出兵台湾，在前门打仗，那么印度会不会趁虚而入，在后门纵火呢？很难说，对不对？而且还有一个人很关键，俄罗斯总统普京日前被问到中共会不会攻打台湾的时候，他说中共要统一台湾，不需要动用武力，只要中共用经济的力量就能实现目的。所以他说两岸之间他看不到任何威胁。那普京这段话说得很意味深远表面上呢，看他是在帮中共说话，在帮中共吹走动武的烟硝味。但是普京是老江湖，不会傻傻的拿自己去当人肉盾牌，去帮中共挡子弹。他这样说其实有2层用意。第一，暗示中共说，我不希望看到你动武，别给你我找麻烦，不然到时候我又得被欧美围剿。第二个用意呢，是给中共在国际上安个下台阶，让中共可以不出兵台湾，但是又不会被外界看扁，被说是纸老虎。因为普京已经说中共是经济大国，可以用经济来实现统一，不必靠武力。那换句话说，我认为普京这段话很老谋深算，一边暗示中共不要出兵，另一边呢还给中共做个大国面子，让他们可以真的不出兵。这样也等于是间接的帮台湾拉住了中共，让北京暂时不要为了赌气而爆冲。所以说目前整个国际大势呢，并不利中共出兵台湾。原因6，冬季奥运明年举办，北京要保持形象。明年2月，东京奥运就要在北京举办了。那这是习近平向全世界修补关系，向国际社会重新塑造友善形象的机会，所以一定要吸引世界各国到北京参赛，在中共20大之前营造万国来朝的气势。那这样呢，对中共改善国际形象，对习近平连任都有加分的作用。那如果在冬奥举办前对台湾出兵，那世界各国一定会谴责中共，抵制冬奥。到时候中共这笔投资不但会打水漂，也会让自己陷入更封闭、更孤立、更被动的国际地位。原因7，美国不能抛下台湾，否则失去世界领导权。大家知道，美国这次撤军阿富汗撤的是灰头土脸，不但受到了国内外的批评，还被质疑美国国力变弱了。对中共来说，就是东升西降了。那美国不行了。那个时候，拜登还出来澄清说，他撤军阿富汗就是为了集中全力对抗中共。所以，如果现在中共出兵台湾，但美国不出面协防台湾的话，那一旦台湾被中共吃下了，那全世界都会认为美国说话不算话，真的变弱了。那各国就会纷纷转而向中共靠拢，那美国就会失去国际主导权，美元的地位也很可能会大贬。而且更重要的是，一旦中共占据台湾，中共就等于在第一岛链上有了一座不成的航空母舰，就可以让中共海军与潜艇轻易的进入太平洋深海区，对美国本土和所有太平洋周边国家构成武力威胁。那这一点是美方绝对不愿看到的。好，看到这里相信您应该已经明白我们一开始说的结论。中共暂时不会对台湾本岛出兵，但是不排除会攻击东沙岛或者制造小规模的军事冲突。而且请注意，未来只要中共等到合适时机，特别是在2024年台湾大选之后到2027年中共建军100年这段期间会是中共犯台的高风险期。最后我们再重复一次，中共暂时不会出兵台湾，主要有7个考量。第一，中国经济情势严峻，出兵恐怕加速崩盘。第二，中共高层内斗激战，习近平求稳以保连任。第三，军权掌握不牢，开战有政变风险。第四，中共军力仍不完备，出兵没有充分胜算。第五，国际形势挺台，不利中共动武。第六，冬季奥运明年举办，北京要保持形象。第七，美国不能抛下台湾，否则失去世界领导权。好，今天先聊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请记得订阅、留言、按赞，也请您介绍给更多的朋友们知道。感谢您收看，我们下次再会。